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王仔。本期游戏视频拆迁，以前都是搬运工，这次终于可以干老本行了，就是拆，一顿拆，拆。目标就是连上这栋楼，需要把最上面的2层拆掉，2层怎么够？我直接干一栋。身上装备不咋地，需要借助一点火力。我的，好吧，下次开慢点儿。这里有个吊车和一个挖掘机，那当然是选择挖掘机呀。哎呀！还是吊车好开，而且这个杆子还帮硬，随便蹭一点事儿没有。先把这个楼的底盘捅穿，只剩最后一丢丢的时候再整个炸弹，然后看着这个楼倒塌。OK， 这个楼现在只剩一个边边了。这儿还藏了个推土机，正好推一下旁边的小房，免得影响我爆破。好的，现在能够支撑的也就这一片了。不对头，这个白色的柱子也要弄掉，我感觉它也是个支撑的，还两边都有。最后一步，填装炸药。好的，准备就绪，开始引爆。这边还得掏个洞，不然他不往这边倒。OK， 这样子这边比较轻，他等一下就往这边倒了。再来一波。啊，这也能卡住吗？这不应该吧？这还差不多。房子虽然是拆了，但是玩的一点都不爽。好的，现在开了游戏模组，你不要小看这把手枪，威力大得很。还有这么大一坨摆在这里，是真的不爽。Mega 加特林，还是不够爽，雷神之锤。这个撤离点的车是无敌的，溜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